协创数据在最近的投资者关系平台上回答了一些投资者提出的问题，让我们来看看这些问答内容。首先，有投资者询问公司是否与联想合作，是否有产品应用于联想 X864服务器。董秘回应指出，公司主要与联想集团合作在数据存储设备上，包括固态硬碟和机械硬碟等产品。接着，投资者提及公司股价近期走势疲软，询问2季度订单情况及是否有利空消息。董秘回应表示，公司目前在手订单充裕，并不断加大新品研发与市场布局，以提升产品竞争力，扩大客户群。最后，有投资者询问关于公司的云视频服务是否涉及自动驾驶云服务或低空运营云服务，以及是否与英伟达公司有合作。董秘回应指出，公司目前暂无相关业务，合作情况可参考公司披露的定期报告。以上是协创数据在投资者关系平台上的回答摘要。投资者可以关注公司未来的定期报告，以获得更多相关信息。投资当然存在风险，建议投资者谨慎决策。希望这些资讯能够帮助您更了解协创数据的营运状况。感谢收看。